在剧里谈的这么甜，在剧外那有没有可能呢？这个问题秦岚也是帮了我们大忙了。谁呀？旁边谁呀？旁边Hello 啊，也是精神状态不太好的。谈恋爱了你？姐，咱就是说，兰姐不行就撮合一下吧。旁边这位也是你的好弟弟傅恒啊，光剧里谈怎么能够呢？你看他俩上个节目营业起来，那一直是散发着粉红泡泡的。你比我猜环节，徐凯的摸头杀真的超自然。摸头，摸头，摸摸头，摸摸头，摸头是对的。你瞅瞅一旁杨迪和蔡文静的眼神，简直在演我磕 CP。之后徐凯还绅士的帮宋轶盖毯子，跟第一次推掉话筒完美连接上，很般配这3个字我已经不想说了。